好，同学们，咱们诊断学这个家庭小课堂，私塾，现在的私塾，现在别野了。原来没事啊，同学们开玩笑说买套小房子带个小院，在别人家田野上盖的，有产权无地权，叫别野。结果7、8年过去，我看别野这个词儿是越来使用范围越广，有时候拿开个玩笑。所以一路从网络走来，刚才有同学在 B 站后面说，是不是你也那么关心八卦？得努力，不努力和你们比较，我容易二的。你们就是潮流本身，你们说什么什么就是潮流，说我得看你们说什么，我也说什么。叶庆辉啊，我就想起来那会儿郑州的一丹同学，记得在杭州读研究生，想起来说网名叫玉女无瓜，玉女无瓜，我就弄不清楚。问他发微信什么叫玉女无瓜啊？与你无关呗。我觉得哟，none of your business。哎呀，我这一听。确实是时代的特色。其实今年这个网络生态变化以后呀，在网络上正能量越来越多，谈学习的越来越多，谈学习目的的越来越少。学习就是学习本身，一个人他有自然成长和一个受教育以后的成长，它不一样。不管我们平时有多么敏感，多么关心周围事物，但是我们只有一双眼。所以有了网络之后，千千万万双眼睛帮我们去看，那么他们看到的和我自己看到哪些是真的，哪些是假的，真善美，假恶丑，我就想起来一个词儿叫矮大紧，矮大紧。所以这样的话，在他的眼中，一切事情都是变味儿的。所以去年开始为什么讲一个本科教学的生理学？其实有同学问说，你本科教学适合不适合考研？你考研不还得从本科升起来？尽管说考研的这种考试比本科考试要稍微难一点点，它是本科教育的一个 Plus 版本，它只能最初也是源于本科教学，在高于本科教学。所以万丈高楼呀，万丈高楼平地起。你没有一个本科的基础，你怎么去考研？所以中大学学完了都不知道胆囊炎、胆管炎的区别，都不知道腹膜炎、腹膜刺激症、压痛、反跳动、阳性腹肌紧张，什么叫板状、粥状腹，对吧？什么叫膀胱刺激症、尿频、尿急、尿痛？你这些是作为诊断学一个最最基本的一个元素存在的。你没有这样基本概念的话，你怎么给人表明你学过诊断学呀？对吧？咱们这一次讲症状学，我翻了一下书上谈了31个项目之多，现在咱们讲的第4个。刚才我看了一下目录，在前面咱们讲了好几个了，但是你看你讲的皮肤黏膜出血时候就已经很有临床医学那味儿了，到咳嗽咳痰就更是这样。可是咳嗽咳痰的理解比皮肤黏膜出血就要难一点。皮肤黏膜出血，你不管什么原因，终归你出血了。你看这个事情是看得你摸不着的，既是症状又是体征。说哥们腿上有血，说大夫我这胳膊有血啊，说来你把衣服脱了我看一看，后背还有血，后背他看不见呀。所以你发现了，病人发现的叫症状，病人发现了，医生也发现了，医生发现这块叫体征。我们慢慢去学这样的基本概念。假如说皮肤黏膜出血是客观存在，那就只要是瞎子，你就色儿盲，只要不是瞎子都能看见，都能看到色儿不对。这种鲜红的不对，是暗红的。所以为什么咱们诊断学写病历，我给同学们老说，我们一般病历标准的书写是这样：在病房的自然光线下，皮肤黏膜或者巩膜未见黄染，不是没有，是没有看见。你万一你要色儿盲怎么办？这个意思实际上是什么意思？不是咱们给人纠结，这是个法律文书。将来人家给你打官司说，你看我这个患者入院时候胆红素一查总量都超过50.3了，是吧？都到3倍。这早就34.2就显性黄疸，你咋就没看见黄疸？我色儿盲，我色儿盲，你不能判我吧？你来了一个皮肤黏膜没有黄染，是你没看见，或许主任一看就有。对了，明天早上不行，请主任统一查房时候，看主任说他病人胆红素高，皮肤黏膜不黄呀。主任说你看看，你过来拉窗户门前，不要室内光线，你来这个自然光线，室内光线、室内自然光、室内灯光和室外的光线你不一样。不一样的。对了，你在上面自己装个台灯都是你暖色调、冷色调，是吧？是这个灯泡 bulb 还是一个灯管？它这个不一样。还得节能，节能灯最坑爹的，节能灯它一直在闪烁。你只是说可能好点节能灯闪烁的这个，就像咱们手机屏幕讲究写的讲究120赫兹，耗电大一点的屏幕还有这种平衡。你电脑屏幕一样，但他们感觉我电脑屏幕挺稳，老师你拍个照片，一拍照片都有纹路，它是这样。所以我想讲什么？先讲临床医学这一块，客观存在的都能看见。但一到咳嗽咳痰，你确定它就一定是有问题吗？
所以你再往下读，这儿就加上心理和精神因素了。往下看，再看第4节啊，咳嗽和咳痰。咳嗽咳痰无论如何，它是一个临床最常见的症状之一，非常常见。你不经意间生活中教室里边看一直在咳嗽，咳嗽是一种反射性防御活动，防御动作。咱们在生理学上也谈过，咳嗽反射和喷嚏反射不一样，喷嚏反射清理的是鼻腔的异物，那么咽或咽喉部以下的部有异物的时候，你要清除就得咳嗽了。所以咳嗽清除的是谁？是呼吸道内分泌物或异物。但是咳嗽也有不利的一面，你咳了最后晚上睡不着觉，你咳了最后胸痛，你这也不对。比如说咳嗽可以使得呼吸道感染，为什么扩散？它实际上是利用一个很高的胸膜腔的压力，最后造成一个高的肺内压，同时还紧闭声门。就像这个实际上就是谁啊？就是咱们看这个现在国家法律是禁止了。我们小时候农村那边，第一个它有制式步枪，那个时候讲究起义人民起义兵，所以偶尔 B 站上我也转一个照片，怀念童年时候村里边的民兵，就大哥哥大姐姐们打靶，我们跟到后面捡枪壳。我们那会儿小时候叫炮弹壳，这不是炮弹壳，你爆不动，子弹壳不大，捡枪壳。或者说人家打完靶之后，第2天没事干，去那个打靶那个靶子，那个大纸靶子，半升靶、全升靶，后面那个山头上呀，土里边再去挖子弹。我记得子弹一般50-60板子洞，100米靶打完之后进土能进个20-30厘米的样子，20-30厘米。它差不多，就说20多厘米这个样子，就是拿小铲子就那挖到20厘米，打个现在看就这么深，就能把弹头挖出来。这子弹打到土里边的话，它不变形的，弹头还是那个样子。你要打到树上或者这种地方，那个铅的它就变形扁了，或者是炸开了，是这样。所以还有什么萨姆弹，世界上禁止。我在下跟人讲，所以有时候想说学医学的，家诊断学觉得家诊断学很来劲儿。你把你这几10年接触医学，从第1天开始到你后边临床工作、教学过程，是吧？这个生活工作，高铁上、水库旁、这个游泳池边上，是吧？野外接生这些事儿，都能给同学们讲一遍，就是把自己的故事讲出来给同学们听。临床医学整个就是这样，到诊断学的时候大杂烩。为什么说内外归来学诊断？你有多少年临床和教学经验之后，你把你的话题讲给学生们听，他当故事听。医学呀，死读书读死书不行，你既得有一个广博的人生阅历和生活经验，你还得有非常精湛的专业技术和背景知识，甚至还需要很好的一个哲学修养。医学本身是一门哲学，没有问题。所以将来你拿博士学位，也发现你拿的不叫 MD， 叫 PhD Philosophy Doctor Degree， 之后你还加一个逗号 MD， 所以 MD 医学博士是免费赠送的，买1赠1。你实际上辛辛苦做的是哪一个？是理学博士这么个概念。先往下听啊。所以这个咳嗽造成我们很大的一个压力，其实就是小时候家里往那个气枪，咔一上山，利用很高的气压把那铅弹大推出去。那会儿2毛钱买一盒，一盒里边20-30个，不是口误，200-300个一小盒子，2-300，他一般不数，就一盒子装满铅弹呗，拿打啪啪啪打鸟，100-200米打鸟。后面就慢慢法律禁止了，因为现代文明社会，你家里边搁2个枪，那高压气枪危害很大，那40-50米、50-60米撞个汽车玻璃，咔就打碎了，伤人的，能打死人的。其实这个咳嗽你发现了吗？就是利用那个高压气枪的原理，把门闭住，把肺内压、胸内压使劲往上憋，憋的之后突然打开什么，腾一下弹出去。你脑补这个画面啊，它就是一把气枪。对了，所以这么高压的情况下，可能会造成一些分泌物呀，甚至造成已经损伤的小气道、小肺泡，它的关闭是把肺泡壁发生一个击穿、穿孔、破裂，像周围播散，是这样。所以这句话你读懂它，咳嗽怎么还会让呼吸道感染扩散呀？另外，剧烈咳嗽力量太大，它直接把小气道甚至较大的气道黏膜给它冲击以后，把黏膜内的黏膜下的一些小血管给它冲破，所以咳得厉害的时候就带血了，引发一个小量卡血，或者是干脆一憋，最后是气枪没把铅弹憋出去，压力太高把枪膛憋得炸膛了，自发气胸。因此你体会一下，学过内科就都知道，再喜欢讲句话，健康青年人瘦高体型常推欧巴这一伙的，帮着女同学搬家搬箱子，拉着行李箱，女生的行李箱里边乱七八糟东西太重，100-200斤扛着上楼。哎呀，就有学生里边帮女同学搬宿舍时候搬的自发气胸的，要搬动不了。这个不奇怪啊，就是这些话怎么能读懂？有时候我想说，你读懂几个字和你理解背后那个故事，其实还是有点距离。所以这2年慢慢强调，听点课，你当故事，你觉得累了，不想读书了，你打开声音，你嫌我烦，你不用看画面，你打开声音听一点。对了，听一点，积累一点东西。因此，如果频繁的咳嗽，
影响工作与休息，则为病理状态。就像强迫动作，说没事说拿个小块在这捏捏，这没事，最后捏的最后是不能读书，不能听课，不能什么的，我得捏干净，我得盘，你盘个屁呀！这样打个比方，你玩物丧志，玩物是没毛病，叫玩性。培养一个 make 一个 interesting， 你玩物丧志，最后连吃饭睡觉都影响，那就叫强迫症。对了，就这个强迫动作、强迫症是两个概念。这个咳嗽也是好的一面是能够把异物清理出去，把这个甚至一些分泌物清理出去；不好的地方是可能会造成机体损伤，严重时候损伤，不严重的时候影响这个工作教室里边课堂气氛，咔咔一咳嗽，别人没法听课，类似于这样。所以你体会一下，强迫不是毛病，因为强迫造成的生活工作极大的干扰的时候，不能是生活不能自理了，然后强迫的没事干，每天在这睁开眼开始洗手，洗到后半夜睡觉，睡醒了再洗，那就是病。老师，我这上完厕所出来洗手，不洗手才是病啊！这个意思，洗手和洗手不一样。慢慢你通过这种专业课学习啊，就把思想体系就丰富了，这样的。痰液是气管、支气管的分泌物或肺泡内的渗出液呀，借助咳嗽将其排出，称之为咳痰。所以这一段叫咳嗽与咳痰。病因，咳嗽和咳痰病因很多，除呼吸系统疾病之外，其他系统也可以，包括心血管疾病呀，包括神经、精神、心理因素，或者某些药物也会引起咳嗽和咳痰。所以学习就是这样，咱们翻来覆去的强调一句话：一切不能举例子的医学就是耍流氓。你让我一下把这么大一本诊断学全部背下来，那不可能。所以咱围绕每一个，比如说在皮肤黏膜出血背了一个起码名字啊，特发免疫性血管介绍自编、过敏性自编，都是个自编，差别怎么那么大呢？过敏自编是个血管，这么一个问题。ATP 的话，特发免疫血管介绍自编是个血小板数量问题。这个尿毒症也会出血，它血小板功能问题，类似于这样。举一点例子，把一个很抽象的医学概念和理论给它具象化、生活化，这样就叫掌握。所以今年年初强调一句话说：学过、学会、学透。什么叫学会？就是人家问我说：“哥们儿，你说这个咳嗽什么原因会咳嗽？”你看，我跟你说啊，呼吸道肺炎呐会咳嗽，支气管炎会咳嗽，是吧？结核病会咳嗽啊，甚至还心血管病怎么会咳嗽？一会儿专门讲。二峡不但咳嗽还卡血，你看就挺有意思，先往下读了。呼吸道疾病那肯定一般咱们说到咳嗽的时候，咳痰都是呼吸道疾病的。鼻咽部指小气管、小支气管、小气道，整个呼吸道黏膜受到刺激的时候均可咳嗽。肺泡内有分泌液、分泌物渗出物或者漏出液等等进入小气管，也可以引起咳嗽和咳痰。化学刺激物刺激分布于肺的 C 类纤维膜上，也可以引起来咳嗽。咽喉炎啊、喉结核、喉癌引起干咳，它就会有异物刺激。那他们前面讲过说，里积厚重，直肠癌最早的表现并不是便血，是什么呀？是排便习惯改变，总有点刺激。对，这个喉癌就刺激咽喉不败。说老师，我就有点嗓子咳嗽，我是不是喉癌？你看看，医学生学到这样一门课，容易往自己上套，叫医学生病。你没有喉癌，你踏踏实实学习吧，不担心啊。我得查一下吧，老师，你说今天早上我嗓子有点哑，你跟我说话时候早上醒来突然声音色变得很嘶哑，有可能声带息肉。你说我会不会隔了以后像杨坤那样唱一首歌？无所谓，杨坤的著名歌曲无所谓。那一天，你哥哥试试，容易往自己身上套。人可以学会得病，医学生病得了，别听完这个害怕啊！我就老干咳，我是不是咽喉炎？是不是这个咽喉癌呀？是。我们学校有个人得结核，你说我是不是喉结核？老师，你想多了。气管、支气管炎、支气管扩张、支气管哮喘、支气管结核和各种物理异物，掉进花生米去是吧？掉了个钢镚儿，或者化学或者过敏因素，这个气体很刺激性气味等等，包括支气管和刺激气管、支气管引起咳嗽和或者是咳痰。肺部细菌包括结核菌、还有真菌以及病毒支原体、衣原体或寄生虫感染以及肺部肿瘤，也可以引起咳嗽或咳痰。而呼吸道感染是引起咳嗽咳痰的最常见病因。如果咳得不太厉害的话，觉得是不是感冒呀？是吧？感冒的话，咱们先吃个百来根冲剂，还不行的话，适当加一点小抗生素。所以一般不把抗生素放第一位，
中国临床2个问题，一个是滥用抗生素，一个是滥用激素，就糖皮质激素。动不动就吃抗生素不一定，很多伤风感冒你可能喝个这个马兰根冲剂呀，喝个感冒冲剂呀，什么喝个苦甘冲剂呀，就可以。对了，不行，咱们再说。第一个呼吸道疾病会咳嗽咳痰，第二个胸膜疾病，各种原因引起的胸膜炎，实际上临床最常见的还是结核性胸膜炎最常见。另外还有胸膜的间皮瘤呀、自发性气胸呀，那种刺激性干咳或胸腔穿刺针对胸膜刺激。大多数人刺激的时候有点不舒服就过去了，有人轻轻一挨住胸膜就咳得出不来气，叫胸膜反应，它严重程度不一样，引起咳嗽。第三个就是刚才说心血管疾病有二峡，二峡很扁，二峡怎么会咳嗽？老师，二峡你背病理学叫离心性，左房右室大，所以讲到肺心病，讲到心脏瓣膜病会专门讲，左心房大，心脏在空间上发生一个转位，右心室往前转，就紧顶住这个胸骨后壁了。左心房往后转，因为心房比平时正常人大，再往后一转，它占位，它就会挤压住咱们的食管下端，食管气管之间，食管气管沟走着很多血管神经，比如说喉返神经在这儿，所增大的左房向后压迫食管。一个是上消化道造影的时候会看到食管下端有圆润切迹，被外面一个东西给压着，外面的东西就增大的左房。另外这个压迫本身会造成机械性的一个后返神经损伤，所以很典型表现声音嘶哑，后返神经受压。这个大3同学听有点困难，大4、大5同学听就不困难了。你想甲状腺手术的时候，术中不小心会损伤后返神经，造成声音嘶哑，甚至造成窒息，后返神经损伤。这个二峡时候左方往后压迫食管气管沟里边的后返神经，它不至于造成损伤，但造成压迫，或者说干脆它直接机械刺激压迫，把气管压得有点扁，这个机械性刺激。另外还不要算二峡，咱们讲瓣膜病专门讲，中大学里边我要讲二节瓣狭窄，心脏在血液回流时候，左心房的出口堵着，这样的话造成左房内压增高，左房内压高，肺静脉就不能回流，肺静脉压就高，肺静脉压高，那么肺脏的血流出口给堵着。所以体会一下，二峡从它诞生之日起，肺脏就没干净过，永远有血在淤积着，二峡就等于肺淤血，而肺淤血就叫做左心衰。所以讲课一直讲一句话，二峡自带左心衰的，就这个意思。从左心衰、肺淤血可以加重为肺水肿，凤凰在泡沫上谈，慢慢把二峡本身就是心衰这个概念建立起来就好。这样造成肺淤血水肿的时候，因为肺泡呀、支气管内部有浆液形式的血性的渗出液、渗出物，加上二峡增大左房，刺激后返神经，是吧？或者是压迫或刺激气管等等，都会造成咳嗽。你要咳痰的话，就是肺内有渗出了，肺淤血渗出。右心或体循环静脉栓子或者造成肺栓塞的时候，也可以引起咳嗽，它有个异物刺激，肺脏不舒服。所以肺脏疾病本身，包括胸膜疾病会引起咳嗽，心脏也会。要不为什么讲到内科学的时候，我喜欢说句话，说你打开内科学之前先听一句话，我这样说的，说肺内肺外的，心内心外的，食管内食管外的，肠内肠外的。你说肠内肠外说哪个病？说这个溃疡性结肠炎，这个病人群中很多见，粘液脓血便，就无病原体。这个病不光肠道有问题，将来学到内科学你注意一下，它这个肠道一个非特异的炎症反应，炎症性肠病，除了肠道本身便秘呀、腹泻呀、腹泻便秘、交替进行、切管症这样一些表现之外，还有全身的表现，比如葡萄膜炎呀、眼里边会有问题，关节炎、四肢关节、肘关节、膝关节是吧？踝关节、腕关节出问题，另外还有脊柱本身。所以实际上溃疡结肠炎患者是可以伴发、可以并发强直脊柱炎的脊柱炎，逐渐养变。因此的内科学讲一句话说，有一些关节炎伴随着肠道腹泻、便秘、腹痛缓解，关节就缓解了。但有些关节炎即使肠道病已经缓解了，关节也不缓解，比如强直脊柱炎。所以说这个肠道疾病不仅仅是肠子的问题、腹腔的问题，全身都有问题。因此我起个名字叫肠内肠外的，食管内食管外也是，食管反流了，反酸刺激，偶尔年轻人也有，吃完饭吃的不对了，太凉了，喝咖啡多了，觉得胃里边酸酸的，有个酸水到嘴里边咕咚咽下去，酸的不舒服，这是食管内症状，反酸烧心，胸骨后疼痛，酸的直接酸液刺激。另外还有什么呀？非季节性的支气管哮喘呀，甚至非间质纤维化，这样一些食管外的表现，包括咽喉部的刺激，食管内食管外。
心理性的，这让你看见二尖瓣狭窄患者本身是心脏病，结果引起肺脏一些问题，咳嗽、咳痰啊，甚至卡血呀。所以心脏疾病以肺脏的问题表现出来，心里心外的。另外就是肺内肺外的，比如大叶性肺炎，前面咱们学过发烧那块，肌瘤热性，大叶性肺炎不但肺脏本身有问题，另外经常容易伴发口唇疱疹、单纯疱疹、铁有色痰、高热、肌瘤热是吧？雨后这个受凉这样一些表现，咳嗽、咳痰、高烧、胸痛、铁有色痰之外，还有口唇疱疹，肺内肺外的，心内心外的，食管内食管外的，肠内肠外的。讲这样一句话的意思是，妈妈解了一个概念，什么概念？就像这个以二狭为例，二尖瓣狭窄之后，它这个麻烦不光出在心脏上，你后反神经受压、气管受压、肺内渗出，还会造成咳嗽、咳痰。二狭自带左心衰的，以这种方式慢慢的丰富咱们医学的背景。所以时间久了，就说老师，我学医学时候怎么老胡思乱想呀？就是你的意识体系、思想体系中，医学这一块东西占比太小。你明明读的内科学，读的诊断学，但是受一个旁边一个这个微信啊、B 站，刘老师转了一个说司马南先生是吧？讲这个什么讲同学写文章瞎写，讲人民军队有人民军队才有人民的一切，人民军队的权利非常重要，权益要保护，19大召开，习大大有指示。你一听这个你就把你带跑了，那个东西重要不？肯定重要，但是那个重要和我这个医学重要不矛盾，在我的思想体系中非常单纯、干干净净的。Pure and simple， 有一块东西叫医学，这个医学知识，这一辈子不管我走多远，谈到医学的时候，我对医学专业肃然起敬，我很专业。所谓的给我的心灵安个家，不管社会多么混浊不堪、脏乱不堪，等我回到医学世界的时候，我的心是完美的。在我的医学世界中，我是完美的。我的生活中呀，发型呀、衣着呀，是吧？谈吐呀不怎么样，但是在谈到医学的时候，一下我的人性的光辉就表达出来了。我是医学专业人士，这样的话会让我有一个更强大的实力去支撑我的自信 （self-defense、self-esteem） 这样的东西。心血管疾病。第三个是中枢神经系统，从大脑皮层、大脑皮质皮层吧发出冲动。传至延随咳嗽中枢后引起咳嗽，比如皮肤受冷刺激或三叉神经支配的鼻黏膜，或者是舌咽神经支配的咽颊部的黏膜受刺激的时候，引起反射性咳嗽。天凉，冬天一出来咔咔咳嗽，嗓子不舒服。另外还有脑炎、脑膜炎刺激引起咳嗽，颅内直接发出信号的。人类还可以自主的抑制咳嗽，或者是自主的咳嗽，觉得嗓子不太利索，清清嗓子。同志们，咱们上午开个会。这样你这个班副讲不讲？班副不讲，班长我先讲啊。类似这样，好多人这个毛病，一说话之前先清嗓子。其实有时候想一想，就深层心理学上讲话之前为啥清嗓子？老害怕别人不听我的呗。是这样的，是这样。但这种东西你在讲得太明白，能讲明白，就得拿大篇幅。所以昨天我和 B 站有个同学说，老师能不能讲精神病学？精神病不好玩。鲁迅先生说，已经认清了生活的本质以后，依然勇敢地活着，那叫生活中真的猛士。精神和心理疾病研究太明白的时候，你确定你能承受这样的压力吗？开个玩笑啊，不说了，不当真。第5个，其他因素所致的慢性咳嗽，比如服用这个血管菌素转换酶卡托普利，吃完之后咳嗽。所以我跟同学们讲和老讲这个麻烦就是吃完之后，这个药卡托普利什么都好，又便宜又好使。效果特别好，它比 ARB 多少台其他台效果好，有个麻烦，经常好多人吃完之后咳嗽。那么咳嗽停药呗，可是要注意，因为生活中太常见，同学们，这我必须强调一下，吃卡托普利吃的咳嗽了，说把药停了，下午不吃了，本来是1天2次，一次2片，现在不吃了，不吃停下来，这现在停了2、3天了，怎么还一直咳嗽呀？你记住 ，ACE 停了之后，咳嗽并不能马上停，差不多体内代谢的到2、3周以后，所以卡托普利吃上。没法马上降压，停了也没法马上终止咳嗽。娃是个好娃，反应慢点，你记住得2、3周，这样就跟人说明白，说你停了，下一周看看咳嗽估计会轻点。你别说你停了就好了，停了好不了，你注意得过2、3周，所以我多讲一点。转换酶抑制剂，另外还有什么呀？这个胃食管反流刚才讲咳嗽，包括甚至发生哮喘，非季节方面，有好多中年人哮喘。以为是什么东西过敏，一查对什么也过敏，对生活就过敏，其实不是，有点反流。要不为什么前几节我讲说，
中医讲肺与大肠相表里，确定一下，人到中年之后，便不便秘是个很大的问题。但注意，便秘更大问题是心理精神层面。你记住，为什么讲课说命是什么？是想什么没什么，怕什么来什么，越怕便秘越便秘。我亲自遭遇的一个患者啊，我这讲个真实案例，就在山西这边某一个3甲医院，有个护士在外科他当时是对象，现在是爱人。所以正好单位，我不知道单位有什么组织体检的时候，我就查了一下肠道。这个一般按道理说是单位组织体检查肠道，查结肠镜的比较少。但不管什么原因，无意间发现这边先天性的结肠、肠结肠，就是有些人结肠、胰岛结肠长得比普通人长就长点吧，肠结肠综合征。以往没发现过，姑娘还没结婚，24、25岁，所以从来也没有便秘，也没这些毛病。自从单位体检发现自己结肠比别人长点以后，便秘都不能活了。我就想说，你是从检查之日起结肠才长长的吗？不是，从小出生以后就长。可是为啥你发现它长之前你就不便秘呢？我讲明白了没有？咱静下来，咱别吵架。你别说我嗓门大，现在我讲课也跟原来比。你前两年你看生理学，我讲的时候嗓门还大的讲，现在我在这做的讲课，嗓门不大。我嗓门不大，你也别生气。你说你24、25岁，以往就不便秘，从单位组织体检发现结肠比别人长一点就便秘，然后你说你的便秘是肠结肠造成的，你确定吗？你知道为什么讲到咳嗽和咳痰这一段，我突然节奏慢了，同学们前面很快。咳嗽咳痰有很大一个比例的患者是精神或心理的，或者生活习惯的，不见得咳痰的人都有病，也不见得有病的人都咳痰。静下来体会，习惯性、心理性。对了，当然也有你们说别人发高烧39度8，然后咳嗽铁血打就是没事，你的心理因素，叫大叶性肺炎。对了，所以前面讲到发烧时候伴随情况，每一个症状学里边都有伴随情况，所以你往下读。刚才讲了一下，以讲故事方式讲了一下生活工作中常见的咳嗽和咳痰。你讲到这一段的时候不能快，这段让人发现涉及问题太多，不但有身体的物理学的 physical， 还有什么？还有 mind 的这个心理和精神层面的psychological 这样一些东西。发生机制，咳嗽是由于咽髓的咳嗽中枢受刺激引起的，来自耳、鼻、咽喉、支气管、胸膜等感受器的刺激，传入咽髓的咳嗽中枢，该中枢再将冲动传向运动神经，运动支配膈肌的、支配肋间肌的，包括支配后下神经。所以你说这个吞咽动作前半段是随意的，后半段就不随意。东西一旦到后嗓子眼，本来吃着口香糖，跟人打说哥们儿早上好 ，Good morning，他就不小心口香糖往后面一刺激后嗓子眼，咕咚咽了。前半段你还能吐出来，后面你吐不出来，它非随意的。后下神经这块，膈神经脊髓就是肋间肌、肋间内外肌，然后分别引起咽肌、膈肌和其他呼吸肌运动，完成咳嗽动作，表现为什么呀？声息，然后声纹紧闭，然后憋咔咳出来，气腔呗，上膛，然后打出来。打的时候不小心炸了膛了，我告诉我专门讲，这回听懂啊？冲出狭窄的声纹链，然后产生咳嗽动作，发出咔，气腔啪。所以上班时候在单位那会儿，年轻时候贪玩，年轻那会儿办公室从武装部长王主席还拿了一支小口径步枪。现在你要是办公室搁着步枪，公安局立马就把你摁倒了。那个时候没人管，90年代初期，所以大型的一个职工医院7、80张床位，你就当医生就是这样，没人惹你，没人。当然咱也不胡作非为啊，说拿枪干嘛？拿枪没事干，练着玩一玩。你不敢打人家这个别人家玻璃，不打，不敢打别人狗，我真不打，我从来也不打人狗，地下来打只麻雀我也不打。所以那会儿喜欢打个树叶玩。打树叶往这个医院门口下午下了班不忙，小口径步枪是吧？打，小口径步枪的声音就比气枪声音一点不大。我一直感觉办公室放了猎枪、双管猎枪，放了气枪，放了小口径步枪。猎枪肯定嗓门大，那没问题，上海战功打，那个劲儿大。小口径步枪我一直印象中它的声音打出来啊，比气枪咔嗒一声，小口径好像没那么声音，就跟咳嗽声音，声音更逼沉，它能带子弹的。那东西劲儿大，那个2、300米的有效射程，现在国家绝对是制式武器，肯定是管控的。想想那个时代好不好？你不好说，但那个时候人们比较单纯，也没解释拿着口径步枪看谁不顺眼，啪一下把他搂了，也没有。所以办公室那会儿老放着枪，像年轻时候胆儿大，别人把你枪偷走了怎么办？我说
这一次家政断学，我特别开心。这个家政断学想自己当医生，穿白大褂，挣着工资，抽着烟那会儿，怎么给人看病的？记下了咳嗽就是个气腔打靶的故事。对了，身体先憋住了，高压，然后突然打开声门，拿手一搂扳机，吹狗一搂，啪啪的去，就这个，停下了机制啊，机制就这样的。咳痰是一种病态现象，正常支气管黏膜、腺体和杯状细胞只分泌少量粘液，所以慢慢你读内科学发现，病理学也会讲，慢性支气管炎这个非特异性炎症反应，非特异炎症反应就是黏膜。这个一个是纤毛倒伏，它排痰能力减退；一个是黏膜和黏膜下的腺体组织增生，所以最大的就是大量白色黏痰，白色黏痰。支气管黏膜腺体或杯状细胞平时只分泌少量粘液，以保持呼吸道的一种湿润，所以气道不光是气推动的一个管道，对空气还有清洁、加温、加湿这样一些作用。当呼吸道发生炎症的时候，特别慢性支气管炎，黏膜充血是一种是急性的，然后粘液分泌增多；慢支的话，它是一直分泌增多的，它是黏膜下的增生，然后毛细孔通体增加，浆液渗出，渗出液和粘液以及吸入的尘埃和某些组织坏死物等混合而成痰液，随咳嗽动作排出。在肺医学肺水肿的时候，肺泡和小气道内不同的浆液渗出，也引起咳嗽咳痰。这个时候，如果它量比较大的话，咱们说肺水肿那个最极端的咳痰叫粉红色的泡沫样痰。所以学诊断学的时候，尽管它不像内外科学在用，但是有几个经典的痰液，一会儿我讲啊。我刚才讲了一个粉红色泡沫样痰、铁锈色痰、砖红色胶冻样痰、白色拉丝痰，甚至还有黑痰。这样你先学几个经典的痰的颜色和性状。先往下走，咱们先看咳嗽，一会儿看咳痰。临床表现：咳嗽。咳嗽的性质，咳嗽无痰或痰量极少叫干性咳嗽，干咳或刺激性咳嗽，它的刺激咔它来得很急。接上去，比方说有人对这个油漆味比较敏感，有人对这个什么灰尘尘埃，打喷嚏咳嗽，进了家以后，这个东西好久没煮，出去旅游去了，或者一动这个被窝呀，是吧？一动这个床单，飘起一层灰尘来，那个好多人受不了。你像我自己生活中，我知道我对那个玩意儿，对好像人人都敏感，人人敏感，但是你也不至于马上就剧烈咳嗽。但有人就不行，他比较敏感，所以这个鼻腔黏膜也好，呼吸道黏膜也好，每个人的敏感度不一样。皮糙肉厚一点好，比较敏感的人遭罪，倒不是病，他遭罪。所以干咳或刺激性咳嗽常见于急性或这个慢性的咽喉炎啊、喉癌啊、急性支气管早期、初期、气管受压、支气管异物、支气管肿瘤、胸膜疾病、原发性肺动脉高压、堵结、二级瓣狭窄等等。其实不止如此，不止如此。有时候咱们遭遇到一个比较敏感的环境刺激，也是干咳。干咳的意思，干咳很多，你背也背不下来，不用背了。咳痰，咳嗽有痰的时候称为湿性咳嗽，你比如慢支，刚才说白色黏痰，支气管扩张，大量的浓痰。肺炎也是这样，你刚才说铁锈色痰，肺脓肿大量臭痰，大量臭痰、浓臭痰，以及空洞性肺结核呢，就连血带组织带痰都有了，肺组织坏死，肺都烂了，就这个意思。慢性动性结核、慢性纤维空洞性结核，后面再说。这是干咳和湿性咳嗽。第二个是咳嗽的时间和规律很有意思，所以愿意听的话，你听一个东西。你比如说支气管扩张，总之在体位改变，比如早上起来晨起后大量可能痰，肺脓肿也是。为什么呀？咱们就说就像一个东西里边，随便比划一点，拿个烟盒比划一下。晚上睡觉，比如说空间位置是这样的，这里边就慢慢蓄积痰液。早上起来以后，你一起来，等于是把痰液倒出来了。我们给专业术语啊，体位引流。体位引流，一个是支气管扩张和肺脓肿，肺里边我的身体平卧位、仰卧位是吧？坐位这个时候通过体位的改变，重力作用把痰液排出来。还有一个体位引流的特点是哪个病呀？是耳鼻喉科副鼻窦炎、筛窦、蝶窦、额窦、上颌窦啊。有人是人们说晨钟暮鼓，有人是早上头疼，有人是黄昏头痛，就和你这几个副鼻窦与这个鼻腔呀空间关系。对了，你躺了一晚上在那攒着，往起一坐，早上起床了以后，脓液流走了，它就轻一点，晚上就重。有人是这个白天起来以后就细一些了，躺下以后反而就大量浓稠鼻涕就排走了，它就轻一点。它是这样，体位引流。
所以它就有个时间规律了。突发性的咳嗽常常由于吸入刺激气体或异物，刚才说，比如说这个尘埃、粉尘这个刺激，或者是淋巴结呀或肿瘤压迫气管或支气管分叉处，突然一阵咳嗽。发作性咳嗽常见于百日咳以及咳嗽变异哮喘遇到一个过敏的环境。所以讲课讲一句话说，哮喘病人本的都是喘。哮喘包括季节发作性的这个呼吸音延长、呼气音延长的呼气功能的这么一个哮喘。另外还有谁啊？另外还有咳嗽或胸闷。一到春季了，就在胸口压块石头出不来气，胸闷。咳嗽变异性哮喘，一跑步就咳得出不来气，最后一查支气管舒张室也有问题。所以哮喘病人不一定都是喘，在这学会哮喘、咳嗽、胸闷都算数。说老师我就咳嗽，你这少往这边扯。这个你得通过学内科学要学支气管激发实验和支气管舒张实验来验证，你就是一个普通跑步跑的喘不过去，缺乏锻炼太胖。说你胖你还喘上了，是这个气喘吁吁阿托 breath， 还是说你确实气道在运动的时候它的通气功能就减退？这是两个概念。别你跑步喘，我跑步也喘，问题是你看我这瘦的能不喘？我跑步不喘。那年个朋友我玩就聊天，在那玩。我记得那一次去北京，在颐和园说没事搁那佛像阁挺高。那会儿查的，现在查一下，颐和园你偷偷抽根烟也没人管你，大坡上没人管。我点根烟，一口气把一根烟没抽完，跑到佛像阁的顶上，那都台阶也没见喘。这个喘不喘，这得锻炼。但是我这声明一下啊，跑步跑得喘，谁都跑得喘。所以到底是我跑步跑得太急，缺乏锻炼我喘了，还是说我就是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这个事情需要专业的检查，叫支气管激发实验和支气管舒张实验。那个就我在讲，为什么讲到这儿我这么啰嗦？你说对号入座，说老师，我跑步的时候就咳嗽，我哮喘吧，你就不想点好的就长期慢性咳嗽多见于慢支气管炎、支气管扩张、肺脓肿以及肺结核。但实际上学生们学习就是这样，你把长期慢性咳嗽包含慢支是没有任何问题，你把支扩肺脓肿搁这说是极其不当，极其不当。支扩很简单，支扩3联征：咳、痰、血，大量痰血。肺脓肿一样，大量浓稠痰，痰出热退就完事儿。你他妈咳嗽搁这，他是不是想偏嘛？我说你能理解老师这个意思吗？老师，我记得支气管扩张是慢性咳嗽，我和慢支怎么鉴别？那有啥鉴别的？你见过谁慢支卡血的？所以支气管哮喘不是支气管扩张，它不是咳嗽，是什么呀？3联征同时存在，咳嗽、咳痰，大量痰液，不是少量，咳一口痰，不是一颗咳半瓶子，罐头皮咳半瓶，卡血，咳痰血，这样。发作性咳嗽，比如百日咳，讲课一直讲。小时候上节课好像还讲过，家里边种一棵杨树，爸爸在这个季节，你现在夏天这个季节，喜欢在院种几棵那种扁豆。扁豆是个专业术语，原来山西这边叫豆角，豆角有长的，还有那个特别长那个杠豆，那个杠豆那个小辣咸菜，好像湖南人民是不是？我们老家也种那个一般是在玉米地里边插播一点豆子，然后缠在这个玉米杆上，长豆角。一种是瘪那种豆角长得大，好多同学知道，北方这边比较多见。你往院里种上一棵呀，它绕着一棵小树，绕着房顶就往上一直长，一棵豆角树就够人一家人一夏天吃这个山西这边叫焖面啊，弄点豆角什么的辣椒肠挺好吃，有点麻的，有点涩的，吃了就有点扎舌头，那个扎不难受啊，是种很舒服的扎那种感觉，那个豆角味道啊特别特殊，有点木的，不是很新鲜，有点木质那种感觉，挺好吃。那家伙呀，缠着到夏天到秋天的时候，你把那个豆角干了以后，把它拔了根儿，它把树上能缠出来很深的那个痕迹。小树长了，勒着树能勒进去，树那个豆角秧子、那个藤子、那个腕劲儿特别大。所以小时候记得我们这代人很多人都得过百日咳，因为那个时候疫苗还没有全国普及。脊髓灰质炎那个小糖丸，我是确定我吃过的，卡介苗确定打。我们这代人打天花的就种牛痘，那个胳膊上都种痘痘，这些都能看见在这有痘痘，没有问题，大家都种过痘，这没问题。应该百日咳好像没有打过疫苗，反正我知道自己是得过百日咳的。咳的时候，一棵小白杨长在哨所旁，家里边院里有几棵小白杨树，抓住小树咳的出不来气，所以一读到中南学的我看到鸡鸣一样叫。
为什么机敏要教？我经常在课堂上讲，小时候就经历过7、8岁，还记得5、6岁、7、8岁的时候，因为他一直往那，他不停，他这个发出性的这种咳嗽，就连续咳到4、50秒，甚至1、2分钟以后，我这会儿还没有换气，就憋得实在体内没有气，把肺已经咳干了。你再不吸一口气，活活把你憋死，憋得面红耳赤，那脸就红的跟小鸡儿那个鸡肝一样，紫红色的，往回吸一口气。生活中可能偶尔你也有过这种经历，不小心不知道怎么刺激着了，这种咳嗽一声，这个几率很低。但白日咳都是这样，今天讲明白，发作性咳嗽，鸡鸣样叫。为什么？因为你恨不得一下把全地球的气都吸进来，活活把自己就要憋死了。这种咳嗽这个很特殊的啊。咱们现在摆破这个疫苗是普及的，所以感谢共产党，感谢毛主席。国家在建国以后，极大的发展农村的基础医疗设施建设，把疫苗是已经普及了。这个说实话，全世界你也发现了，你就中国共产党这么一个伟大的，原来人们伪光正这个词原来是骂人的，你伟大光荣正确吗？今天来看。共产党确实是伪光正的，这100年共产党走的不容易。共产党带着老百姓们，他为人民谋福利，他是人民大救星。今年党的100岁生日了，我自己经历过。你现在在街上走，你发现我们这个年龄经常还有人拄着拐，坐着轮椅，为什么？脊髓灰质液病毒、小儿麻痹。所以咱们我还记得自己学解剖学病理学，老师都讲，神经营养性的这种缺失。因为脊髓灰质液侵犯脊髓下的阿尔法运动神经元，最后不但是腿不会走路，而且患肢变得细而短，不生长发育，去神经营养性的萎缩。病理学你就这样背的，我们这代人非常多见。我印象中，在现在咱们共和国街上走看过去，就现在人群在45岁以下，你就很少见到脊髓灰质液了，很少。我们这代人是50多岁，差不多我记得大概到现在共和国应该是到50岁吧，50岁以下你几乎就见不到脊髓灰质液病毒。国家的卫生预防、防疫工作做得非常到位，我们对这个党没有任何可以指责的，这个指责一定是别有用心的。我定性一下，自己经历过白日咳，讲到这儿你不由自主想起了童年回忆它不痛苦，就是很温馨很幸福。再讲什么叫发作性咳嗽，体会自己当时咳的。抱着那棵小白杨树，一棵小白杨长在哨所旁，那个记得清清楚楚，院里边几棵小树，还有炮筒长得很大，豆角院里边豆角，下雨天院里边那蛤蟆鼓着背就出来了。平时你不知道在哪藏着，反正在我现在没想明白，不研究动物学，但一下雨，夏天山西晋南地区雨也比较多，啪啪啪一下雨，地下接着水花，一看它鼓起个蛤蟆来，一会儿鼓起个蛤蟆，这哪来的？真美呀！哈哈，就想起来那个声音了。不管了，这个咳嗽的时间和规律啊，我这讲的够啰嗦了。记下来，白日咳的咳嗽很有意思。夜间咳嗽常见于左心衰，包括咳嗽便秘哮喘。为什么会这样？生理学上咱们讲过，晚上迷走性风险高，所以实际上哮喘病人总是在晚上比白天重，因为晚上迷走性风险高一点。那么左心衰为什么夜间咳嗽呀？心脏不能承受回流之重，到后面心脏体格检查再讲。这个叫什么？这个叫心衰的，这个应该严格意义上应该属于 NYHA 纽约心脏病学第3级，夜间阵发性呼吸困难，做起来回流一减少，咳嗽就减轻了，叫夜间阵发性呼吸困难，曾经称之为心源性的哮喘，是这样。第3块是咳嗽的音色。什么叫音色？第一个，咳嗽声音嘶哑，多为声带炎症，比如刚才说声带长了个小息肉呀，声带炎症或肿瘤压迫，声音嘶哑。所以将来打开内科学习读就发现二峡病人声音嘶哑，那为什么？刚才讲增大左方向后压迫气管食管沟之间的后反神经所致。对了，是它。第二个，鸡鸣样咳嗽，表现为连续阵发性巨咳，并伴有高调吸气回声，白日咳。刚才我讲这个故事，小白杨的故事。另外还有会咽喉部一些疾病或气管受压。第3个是金属音，常因纵隔肿瘤、主动脉瘤或支气管癌直接压迫气管，所以像这样一个比较特殊的声音就大气道的问题。还第4个，声音比较低微或无力，要么就是极度的衰弱衰竭的患者，要么严重肺气肿，肺脏呼吸能力有限，或者声带麻痹，比如说喉上神经容易声音暗哑，咳嗽也没劲儿。这是咳嗽的音色、时间和规律。第4块到咳痰了，痰液是咱们学诊断学这一块一个比较敏感的话题。刚才我专门举了一些例子，往下听。
应该关注痰的以下3个方面的特点。第一个性质，粘液性的、浆液性的、脓性的和血性的。浆液性多就是急性支气管炎或者支气管哮喘或大气肺炎初期。浆液性它比较稀薄粘液性也可以见于慢性支气管炎、肺结核等等粘液性。浆液性的一般是刚才我口误，这儿重新修正回来，它是以水为主的，是比较稀薄的，肺水肿、肺淤血这样以血浆一些成分。支气管肺癌偶尔它有这个局部的一个癌性的一些渗出液，它也可以表现为浆液性。粘液性主要是起到黏膜杯状细胞，它分泌的自带有机物、黏蛋白比较多，粘液性，多是炎症感染所致。浆液性显然不用，肺水肿是典型。刚才讲一个词儿之后再说一遍，叫粉红色泡沫样痰，稀薄。脓性痰一般就化脓感染不用说了，肺炎肺炎你想典型化脓就小叶性肺炎，经葡菌感染引发的叫脓血痰。支气管扩张大量脓痰，一咳嗽300-500毫升，还有肺脓肿。肺脓肿痰多不是毛病，痰臭才是麻烦，脓臭痰。所以诊断学同学这直接背血管内外科比较简单。为什么会臭呀？厌氧菌，厌氧菌哪来的？所以慢慢你学习发现，吸入性肺脓肿，包括医院获得性的肺炎，一般都是误吸，呕吐物不小心进入气道。那呕吐物吐怎么吐的进入气道？老师体会一下，气管插着管子，你能吐出来不？病人昏迷了，你能吐？为什么昏迷患者护理时候头向侧倾，防止这个好多呕吐物倒吸回去，侧倾容易给它抠出来，就在这个意思。所以误吸。麻醉之后还没有完全清醒的患者，下鼻管的、鼻丝的、昏迷的这一些患者误吸了，误吸是个很大的事情。这样的话造成厌氧菌从肠道把厌氧菌异位到肺内，产生脓臭痰、脓痰。血性痰是由于呼吸道黏膜受侵犯、受侵害、损伤毛细血管，你比如剧烈咳嗽，把血管给憋破了。或血液渗入到肺泡，渗入肺泡。你比如说大型肺炎、胃病理学4个时期：充血期、红色干瘪期、灰色干瘪期、消散期。因此，大型肺炎咳嗽，它的痰液中就有很多和血液相关的话题。铁锈色痰，含铁血黄素颗粒，是肺有淤血以后有出血以后被单核巨噬细胞吞噬，变成含铁素颗粒，这样给咳出来的。上述各种痰液均可以带血，所以痰中带血不可怕。后面咱们专门讲卡血，最轻的就是痰中带血，你要明白是哪一种环境情况造成的。这是痰的性质、痰量。健康人很少有痰，急性呼吸道炎症时候痰量较少，痰量多的常见于支扩、肺脓肿和支气管胸膜瘘。支气管胸膜瘘的比例是非常低的，不能没有。所以有时候发现这个胸膜腔和肺脏贯通了，这样的话合并着脓胸或者是胸腔积液，这样它等于把好多胸腔积液、胸水通过气道外科，说这还能引出来。打开外科读完之后，你发现这个世界之大无奇不有有一些胆囊结石患者，胆囊壁你知道在肝脏这儿它上面和肺脏之间劈着一个膈肌。所以有一些胆囊炎、胆结石患者，这个胆囊结石穿透胆囊壁、穿透膈肌，能从腹腔跑到胸腔，能穿破胸膜到肺内，最后在咳嗽痰液中看到了胆囊的结石，叫胆沙。胆囊结石咳嗽，咳出一块石头，一开始以为要掉牙了，牙屎吧，一看不是，是胆囊结石内瘘。不奇怪，咱们学医学就发现什么支气管胸膜瘘其实不奇怪，专门解释一下。但是一般咱们作为医学生本科阶段说大量痰液还卡血什么类情况，首先考虑不是支扩就是肺脓肿，咱要注意。而且这样的一些疾病排痰与体位有关，所以刚才讲句话说脾胃引流就是它。痰液多时静止后可以出现分层现象，肺脓肿、支扩都有这个毛病，上叶是泡沫，中间是浆液或浆液脓性，下层这一层痰液是肺组的坏死组织，当然肺组织坏死。日咳数百至上千毫升浆液泡沫痰，应该考虑肺泡细胞的癌。痰太多，一直咳浆液痰液太多。
这个样子。所以就算是治扩和肺脓肿这样的话，这个脓臭痰呀、脓血痰，它一般也就是300-500个毫升这个样子，上千毫升的太多。对，听过了就好了啊。第3块是痰的颜色和气味，铁锈色痰开始背，到这儿中医基本重点，前面都废话过了。大型肺炎、肺炎球菌性肺炎、铁锈色痰，黄绿或翠绿色的痰液，同类加单胞菌、绿脓杆菌。所以绿脓杆菌在临床上，肺炎的话，咱们考虑一般都是院内获得性肺炎，就是住院患者还不算数，老弱病残的，我们叫做有感染高危存在的，病人本身体质有问题。住院患者有2种，一种是有感染高危，一种是没有。没有感染高危的话，和平时肺炎一样，也是肺炎球菌啊、支原体啊。但是有感染高危的，比如肺炎克利伯呀、同类加单胞菌啊这些东西。绿痰，铁锈色痰，绿痰，金黄色葡萄球菌感染，更多的金黄色它倒不至于脓血痰，但是可能带黄色没问题啊。纯白粘稠的且拉丝，白色拉丝痰，白丝疟株菌感染，正确，就白丝疟株菌。把这个细菌名字标这得了。大量稀薄浆液痰，而且还有粉皮样物，提示什么呀？这个鸡球幼虫，包虫病。包虫病，咱们说实际上一般人是不会得这个包虫病，更多把它理解为 HIV，艾滋病病毒。可是从临床实践上，就咱们说看过去，如果说包虫病几乎只有艾滋病病人会得的话，要注意一下，是临床更多的艾滋病患者得的不是包虫病，是非特异性的结核。所以按照新的肺结核的理解，咱们说在疾控中心登记的时候，把肺结核分3类，叫艾滋病合并结核、疑似艾滋病合并结核和非艾滋病结核。什么意思呀？就是一个人如果发现肺包虫病了、包子虫病，我们一般首先考虑是艾滋病，因为正常免疫功能的情况下不会有这个东西感染，这个感染说明免疫系统破坏了，几乎只有艾滋病获得性的免疫缺陷综合征 AIDS， 艾滋，获得性的 acquired immunological dysfunctional syndrome 获得性免疫缺陷综合征，只有它会这样。但实际上更多的病人还不至于是包虫病，更多病人容易是什么？在机体抵抗低下的时候，造成体内儿童时期原发综合征的一个重新发作，或者是干脆这个重感，或者复发是体内原有的病灶发作了，重感是周围环境正好有结核杆菌，它又摄入了。所以年轻人肺结核很重的话，查一查 HIV； 中老年人结核病很重的话，查一查血糖。所以中老年人属于可能糖尿病。这样听，好人不得结核病，这话是对的。意思是得肺结核的病人一般都有机体抵抗力低下，这样一些基础病变存在，是这样的。背下来啊，这个还很有意思。粉红色方案它说了半天了，肺水肿。肺水肿我提前讲一个，到后面还要用。肺水肿是肺淤血的升级版。二阶法狭窄患者自带肺淤血的，在这个情况下，在肺淤血的左心衰背景情况下，遭遇到某些特殊情况的时候，会加重为肺水肿。所以影像学这是很大一个知识。肺淤血的话，拍片子胸片看一下，就是纹理增粗颗粒壁线，Curly，KRLY 颗粒壁线。肺水肿的话就加重了，叫肺门蝴蝶针。肺门蝴蝶针不一样。恶臭痰常提示咽下去，比如说细菌肺脓肿、臭痰、铁锈色的，这里边还有一个没有写，就肺炎克利伯的砖红色胶冻样痰、脓血痰，小叶性肺炎的，对吧？然后白色拉丝痰，这儿还谈的粉红色泡沫样痰和浓臭痰，常见性的痰液啊。咱们前面讲了这么多了，也就到第3段这儿走一下心，这是一点核心知识，总得有点东西拿得出手吧。前面那个不也挺拿走，快进到这儿背下来。我这儿还加了一个什么呀？砖红色胶冻样痰，肺炎克利伯。口子咳痰像别的一样，也有所谓的伴随症状，就是伴发热的，多见于上下呼吸道感染、肺结核、胸膜炎，它有感染存在才发烧呗。伴胸痛的，肺炎、胸膜炎、支气管肺癌。支气管肺癌要痛的话，一般是周围性肺癌刺激到胸壁了，否则它自己不会痛。肺栓塞，肺栓塞、肺栓塞、自发性胸那种刺激性干咳，往往是一个剧烈运动之后、剧烈活动之后，搬个重箱子呀、扔个铅球呀，跟人打架咳嗽使劲太大等等，它有个诱因。伴胸痛。伴呼吸困难，多见于喉水肿、喉肿瘤、支气管哮喘、慢阻肺。重症肺炎、肺结核，大量胸腔积液、压迫性肺不张了。气胸、肺淤血、肺水肿、
等等。你肺重的话就风在旁边要痰了，这样的。第4条伴卡血，治扩咳痰血，肺结核一共它有结核病史，卡血从痰中带血到支气性大卡血都有，下面专门讲卡血。肺脓肿发高烧咳嗽可大量脓出痰，所以这愿意被背会它。肺脓肿有一个词就说明白了，叫痰出热退，在某天下午咳出大量脓出痰后，傍晚体温恢复正常，否则一直在高烧。这个原因同学们都知道，我喜欢讲句话，也是我的老师大学时候给我们讲的。所以你把病人泡到青霉素缸里边，浴缸缺乏青霉素都泡进去，也不如切一刀给他引流，引流才是最有效的。那么一个肺脓肿病人肺里边全是脓液，如果咳嗽不能把脓排走，你只是说青霉素头孢没有用，一定是把痰排走之后，体温就恢复了。所以这学会一直不要忘，痰出热退这一个词儿就把肺脓肿讲明白了。治扩也是一个词儿讲明白，咳痰血3联征，咳嗽咳痰卡血3条，这样的伴卡血的肺结核肺脓肿，然后这底下是伴脓痰，刚才到这儿，治扩伴脓痰，肺脓肿伴脓痰，肺囊虫合并感染或者支气管的胸膜漏，然后把胸膜腔里边去脓胸，把脓液通过气道，刚才讲了一下，胆石通过咳嗽咳出来叫胆沙，内漏这样的。第6条伴哮鸣音，哮鸣音比较特殊，支气管哮喘强调季节发作性的双肺满部哮鸣音的呼气响延长的呼吸困难，或胸闷或咳嗽，伴哮鸣音。心源哮喘也会有哮鸣音，还有满足肺的话，哮鸣音一般不明显，也会有，会满布一些干湿论。说哮鸣音的话，在慢走肺有点牵强。弥漫性的泛细支气管炎，开玩笑说抽烟的人是不得泛细支气管炎的，是不是？是，确实不得。抽烟的人不得阿夫塔口炎，这我该讲的讲啊，它反不反科学不反的，确实是。抽烟的人不得细支气管炎，泛细支气管炎；抽烟的人不得阿夫塔口炎。另外，气管或支气管异物，这是很典型鸡鸣叫，哮鸣音，局限性哮鸣音可以介于支气管肺癌。所以刚才讲了一个词儿，在这一段里讲了个什么呀？叫体位引流。第2个这儿讲一个词儿，肺脓肿，特别是支气管扩张，比如左下肺、舌叶是吧？右中肺，它在某个区域支气管扩张了以后，这个地方老合并着感染。支气管肺癌也是，支气管肺癌早期并不知道肺里边有个异物，这个地方有一个小癌肿，它堵住气道，气道局部引流不畅，气体进出不方便，这样造成细菌在局部繁殖。所以这听个专业术语啊，固定的某一区，固定的肺区反复感染。年轻人考虑治扩，中老年人考虑支气管肺癌。某个地方应该是有器质性病变，要不然的话，怎么这个地方老感染？每次发烧这1-2个月，咳嗽发烧好几回来医院，一查左下肺，这什么情况？给他用抗生素完了以后，复查 CT 看一看，是不是有问题？所以这要学2个词：一，体位引流；二，固定肺区的反复感染，固定的某一个肺区、某一个段反复感染，这是2个比较敏感的专业术语。第7个也有意思，伴除状质，介于治扩呀、慢性肺脓肿呀、支气管肺癌、脓胸呀，包括肺结质纤维化，包括肝硬化，包括亚急感染性黏膜炎等等。除状质不是一个专业术语，所以这我提前讲一下，将来内科学再说。注意，除状质不是咱们想象的病人液中缺氧，不是。实际上严格意义上讲，到后面体格检查会讲，是周围循环，其实本质上是个血管炎的问题。周围有一个脓血症、毒血症存在呀，造成局部的血管通气性改变，局部缺氧加重度一个混合性改变，造成皮肤下的一些组织增生。单纯先背一下，除状质并不单纯因为缺氧造成的，所以名为慢性支气管炎，后期发展为 COPD， 病人是肯定要缺氧，二氧化碳动压增高的。明明这个慢支 COPD 是经典的气道病，病人会缺氧，但偏偏不得除状质，可见除状质不是单纯由于缺氧造成，把这个毛病改一下，不要在这再纠结。这是中状学的第4段，叫咳嗽和咳痰。接下来咱们看第5段，卡血。